在自己的老家池州改造了一个彩色的度假屋，这个还挺难逃的。我爸爸还把它修补了，但好像是我妈给他做锻炼。蚂蚁在吗？你这样说很像墨西哥弗里达的蓝房子。我来你家就相当于我去过了吧？从这里看过去，很像一幅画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之前每一次去杭州啊、大理、京都玩的时候，我都在想，哇，我要是在这些地方有一个度假屋就好了，有山有水，然后有个院子，院子里面我一定会种满鲜花。但是也只是想想而已，因为要实现真的太难了。但是我最近发现了一个道理，可能我们寻寻觅觅的东西，往往它就在你的身边。因为我的朋友本部在自己的老家池州买下了一栋湖边的别墅，然后他把它改造成了一个彩色的度假屋，里面种满了各种各样的花。Hello， 天哪，这个空间好高啊！对，这个客厅只有9米，然后我没有怎么动它的高度，所以我们在这讲话其实会有回声。这就是以前人家说家里的房子大到在家里说话都有回声，你就已经实现了。高就会这样。所以它总共有多大？大概是350平左右，3层，下面还有个地下室。我们有很多的邻居都把地下室就是向下挖，然后地下室就变得超级大，因为我们家其实就3个人嘛，爸妈还有你，对，就没有那么多的空间的需求，所以我就想说，我维持它原来的房型，然后就不变。你是做了一个壁炉，对，但是这个壁炉是一个假壁炉哦，它很逼真。这个壁炉我迎面这样走进来，我就立刻有那种有一点乡村别墅，对，但是融合了很多就是因地制宜的东西，而且你选的这个椅子也是绿色灯芯绒的，就我很喜欢绿色的东西。哎，这个椅子也是淘宝买的，是吗？多少钱？对，反正不过千的。这是毕加索同款摇椅，毕加索应该是可以做的。我跟你说，稍微胖一点的都不能做。所以这是你淘的？对，这个是我淘的。这个还挺难淘的。它的椅子现在出现在市面上很多都是复刻的。对对对，它都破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爸爸还把它修补了一下，但好像是我妈给他做锻炼的。我还没找我妈蚂蚁在吗？你这样说，我就是对那种老东西天生就很好。我不是在上海有个老房子吗？就是疯狂的淘那些比这个房子更老的东西。这个是你们这个客厅的一个镇厅之宝，但是我爸爸就说没用的东西。屏风我觉得也很棒，是你定制的。对，它是一个那种金箔的屏风，冬天的时候我就坐在这里，这个光就这边洒过去，那种金灿灿的效果，我觉得挺漂亮的。这个灯是我画图画出来的。我其实是在一个杂志上看到一个小小的这种形状的灯，我就说哇，这个线条就很纤细很美。然后我就画了图纸，我就找厂家，我说我要这样做旧，我要用木头的小珠子，要白色的。然后那个厂家就给我做出来了。但是其实你的这些东西是钱买不到的呀，可能更多的花的是你的心思。对对对，这里也真的很像那种欧洲的乡村。整个的材质都是那种自然古朴的，对，自然的，对。然后这边是我爸妈的卧室，这个房子的主理人，对，你说的没错，主理人，主要打理，实际操纵者。这就是1楼的全部。对，我们1楼，我们可以上楼去看看。这里是我的车库兼仓库。很像墨西哥，我刚从墨西哥回来。对对对，我看你从墨西哥城，那你肯定去了弗里达的蓝房子。我呢就没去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没有去？因为我只有3天，然后我买了票，想周一去，跑到那里发现闭馆了，我都忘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周一会闭馆。来你家就相当于我去过了吧？啊，也可以也可以。因为我去那个蓝房子啊，就给我非常深刻的印象。当时选的时候，我就说我想要一个这样的蓝色，我自己打好版，让人家去帮我选，而且它是拉毛的那种料子。本来是只有一个顶是蓝色，我说我不要，我要整面墙都是蓝色。你这里本来是做什么的？原来这个空间它就是一个没有用的空间，除非你把这里隔断做一个房间，可是我觉得没有这个必要。然后它顶又这么高，我能干嘛呢？所以我想那这个空间就留着，我给它的名字就是一个艺术角，只为了美而存在的角落。对，但是我觉得有了这个空间，你的家整个瞬间都很不一样。
我现在就觉得住在一个很空的地方，我就心情很开心。这就是度假屋的含义啊！对，就是让你远离你现实生活。你这个是红色跟蓝色，自古红蓝出 CP。对，红色的这个水晶灯好美啊，就是那个穆拉诺的那个灯，包括这个门，这个门挺有意思的。咱俩站在这儿都很像小矮人。虽然我本来也是小矮子，因为当时设计这个门时，我想说这墙这么高，那门是不是也高一点？所以你灯跟门还有这个蓝墙，先有了蓝墙，然后我就说那我要一个红的灯，我要一个红的门，再摆了这个对，放了黑白的格子，色彩的一个冲撞。你是从那个佛罗里达故居出来以后就决定要在家里做一个这个？那倒也没有，应该是说那个蓝房子留在了我的记忆里，然后占了很重要的一席之地。这是我的客卧哦，这里还有一个客卧。对。然后其实这边还有一个阳光房，也是我们的洗衣间。冬天的时候，我们就很爱在这里晒太阳。这冬天应该冬天很好，因为它有一个整个阳光被笼罩在这个玻璃屋的感觉。我发现你的洗衣机颜值也好高，就是墨绿色跟白色。对，它跟我的黄色的墙很搭。其实我觉得洗衣机对我们这个职业来说是很重要的。我们经常要有很多衣服，然后有一些面料可能是金贵的，或者是它没有那么好打理的。对，它有一个 AI 的智能算法，它可以匹配不同的材质，就都不会被弄坏，又很适合我们这种又很懒但是又很作的人。对，就是要买那些怪衣服。我这个是 LG 新出的 Watchtower 的洗烘台，因为它操控面板都在中间嘛，就是非常方便操作。洗衣服的时候，这个烘干桶可以自动提前预热的，所以我1个小时就可以洗完，然后烘干，就挺节约时间的。这个是我的荣宅同款，这是一个套房做的壁纸。这个真的也很像欧洲的那些小旅馆。你说的很对，因为我这次去巴黎的时候，我住在一个酒店，当时就拍照，我说这不是我家的壁纸吗？你的床跟沙发也跟壁纸是，只有你会发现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很多人来了，他也没有注意到这些细节，这些都是我呕心沥血让那个壁纸就是有一些呼应。天哪，这里可以看到湖。看到了辛勤劳作的叔叔从湖边走过来，他一直在劳作，就是因为我爸爸是一个非常勤劳的人，而且是全世界执行力最强的人。我们家没有他就没有今天，是真的，就是他一天都不能手里没活。转角的阳台，然后这里有很多这种光把树影打在墙上，你看我们就能理解这种，对不对？我一直说这个光就打在这个墙上很好看，但是我的邻居都说这个树离房子太近了，要砍掉。真的吗？他们没有在乎光影这个事情。就是你在自己的家乡真的实现了一个度假别墅的那种。对，我觉得只能感谢我的家乡是一个不出名的旅游城市，如果人多就会有一点不那么宁静。后来想了一下，我家里可能寻觅不到这样的一个地方。我买这儿的时候也是，我都不知道这里有个这样的小区。那会儿在看那个梅萨腾的独居日记，他就是写他自己有一片花园，然后自己一个人住在那里，当时就被那种生活感染到。我说我想要有一个这种很遗世独立的这种房子，结果就在家里。这个小区就我觉得还挺特别的，它就建在景区的旁边。这是一个景区吗？叫什么？整个平天湖都是一个景区，它不是比西湖还要大吗？但是游客很少。这里还有一个房间，这是我当时来这个房子最喜欢的一个地方。当时那个树枝就整个伸进了房间，我就说天哪，就是那种跟自然完全融为一体的感觉。这个地方必须是我的书房。你得在这里多写写稿呀。可以，我在这里写很多稿。是吧？对，会灵感会好一点。这个房间这一面就是做书房，这边就是我做了一个连排的衣橱，相当于衣帽间跟书房就是一个合并。我这里会放了一个衣物护理机，这个特好用。有些不常穿的衣服我就挂在这儿，因为它可以除菌除皱，还可以塑形。它有一个很好的功能，就是你除那个灰尘。对对对，就脱下来直接就放上，还能除味儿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我们现在就下地下室看一看吧。你有没有走在这里有一种庄园女主人的感觉？我告诉你，我感觉每天走在这里人都能变瘦，就是上上下下跑那个楼梯。哦，你这里做了红色的地砖。对，这边就是我的地下室。
你的地下室很亮，其实它本来是暗的，但是这些窗都是我后面加的。我妈每天中午就在这里午休，因为这个地方不用开空调，它温度比较低，所以就是可以躺在这里休息，很舒服。从这里看过去，它很像一幅画，在摇椅上，然后外面又全都是花。你真的有好多小心思，砖跟它是呼应的。其实我在设计的时候都没有想到这么多，你可能从那里得到灵感，但是它已经在你的在我的记忆里的，然后你就在装的时候就把它用进来，最后你又在你的物件里面找到这个记忆。是的，是的，就很巧，就觉得人生就是一直在遇到和重逢。所以你之前这个地下室本来打算用来干嘛？打麻将。哦，棋牌室在这儿呢。现在我妈不用，我妈现在沉迷跳舞，然后我爸沉迷农活，现在只有我每天就是说有没有人来打麻将？时尚博主的另一面，打麻将。这边就是我们的湖，就是你的对。然后这边其实就是日落的地方，所以这个地方经常我们可以坐在这里看落日，这儿是真的很舒服。可以进院子啦！终于来到你的花园。坐在这里很舒服的。我特别喜欢早上起来第一件事什么都不做，在这里就是晃一晃。然后早上这里非常安静，就是一些鸟叫、一些蝉鸣。可以在这里构思一下我20年后的伟大的巨作。所以你的这个房子是相当于花园是包住的，它就是4面都有，其实是3面。这个是我们的内院，然后那个是我们的外院。先看内院吧。哦，我爸妈在这儿。其实你们5月份来的话，会看到这个院子非常旺盛的开花期。现在是初夏，这就处于一个尴尬期，就是第1波的花谢了，第2波的花还没有完全长起来。种月季其实非常辛苦，我爸妈就是要给他们打药，然后要给他们施肥，因为月季是吃荤的，你知道吗？冬天要埋鱼肠，所以表面非常的浪漫唯美的东西，其实是需要这么重口味的来。对，我以前说所谓的诗意就是湿垃圾的结晶。你这里面总共有多少种月季？可能有30-40种，但是总共的花我都记不清了。我觉得可能有100种，100种不同的花。对，但现在你来的时候，就是我觉得会稍微比较荒凉的时候。而且植物还有一点很妙的就是，你看到它很荒凉的时候，其实是它在孕育的时候。因为比如说你想让它春天开很好的花，你就得秋天去挖地，然后你秋天什么都看不到，可是它春天就会开花。而且你看到它开得很好的时候，它可能已经离它要枯萎。对，没错，花最美的时刻就是它在死亡之前的瞬间。那边是我的菜地，中国人的田园，中国人一定要有菜地。我们每天吃的菜都是在菜地里面摘的。哇，这个辣椒这么大，可以摘它，可以摘下最大的一个辣椒。这个茄子也长得好大呀！哇，那个茄子很好。天哪，你看，你们家不用买菜了。我们家从来不买菜。这个是包菜，也是长得巨大。你可以尝尝我们家出的这个小番茄，是好吃的吗？酸是吗？好酸，好有番茄味。我刚刚期待从你的脸上很好吃，然后你说好酸。其实，那你应该吃我们家的杨梅，你待会会酸到不行。我们可以去那个外院看一下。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小湖，所以你是包括了这边是1000多平还是？对对，包括了这里。其实北面还有，但是那边因为阳光不是很充足，我们只铺了草地。我以前就在都市里就会觉得我有强迫症哦，它很美，掌控欲特别强。对，但是你来到大自然里，你就发现大自然是不受你控制的，你所有的那些控制欲、焦躁的所有的东西，你都被大自然给制服了。是。我应该春天再来一次。对，你5月份的时候来会非常美。没事，给我留一个再来的念想。是的。Encore plus fort je t'aime jusqu'au prochain été.